十毫厘，杜甫。木头石壕村，有吏夜捉人。老翁逾墙走，老妇出看门。吏户亦何怒，妇啼衣何哭。听妇前至此，三男夜成树，一男复书至，二男兴战死。存者且偷生，死者常已矣。室中更无人，唯有乳下孙。孙有母未去，出入无完裙。老妪力虽衰，请从立业归。即应河阳意，犹得被尘吹。夜久雨声绝，余闻泣幽咽。天明登前途，独与老翁别。黄昏，我在石壕村投宿，有官员晚上来捉人，老头子翻过墙逃跑，老妇人出门查看。官员愤怒地呼叫着，老妇人凄惨地哭着。听老妇人走向前说话，我的三个儿子都在防守邺城，一个儿子托人带信来，说其他两个儿子刚刚战死，活着的人暂时勉强活着，死去的人永远完了。家里再没有别的人，只有一个还在吃奶的孙子，孙子的母亲还没有改嫁，没有一件完整的衣服可以穿出门。我这老太婆虽然衰弱没力气，请让我今晚跟你回去，赶快顺应需求到河阳的军队里服务，还来得及替军队准备早饭。过了很久，夜静下来，谈话声停住了。我好像听到有人低声的哭。天亮后我上路，只和老头子一个人分别。